今天从早上几点开始直播吧，播到晚上。今天一整天都画这幅画，画好了。这幅画是我直播间的爆款啊，明天还要画一幅，然后后天一起寄出去。我这几天特勤快，埋头苦干，忙着画画，卫生也没做，现在家里乱七八糟的。我明天再画一天，然后要好好打扫卫生了。小白，我家小狗也很邋遢，毛也没给它梳。大家好，我 我看我家小狗突然间吓了一跳，它好久没出镜了，我看它吓了一跳。大家好，我是红红，它不出镜，现在晚上8点多了，这是我第三餐，给你们看一下。我特地把这桌子弄低了，想让小狗出下镜，因为有好多网友他喜欢看小白嘛。说到哪里了？晚上下酒菜，我叫了这个年糕，还有这个鸡爪，烤鸡爪，还有一个猪脑。猪脑，来瓶宁夏红。小可爱，好香啊！他又要拿盖子玩了，来来过来过来，来来来过来，给你盖子给你玩，过来，这里这里。来，就这样直接喝吧。这个烤鸡爪，这个下酒也很好。好吃。竟然评论区有人说我矮，他说红红什么都好，就是偏矮了点。我净身高1.67米，我还偏矮啊？你怎么看的啊？我如果穿高跟鞋，人显得很高了。我都不穿高跟鞋，我家里一双高跟鞋都没有。之前有一双高跟鞋，换了太久都没穿啊，换都换坏掉了，皮都换烂掉了。我家里的鞋都是平跟的。不知道为什么我是脖子很长，人还是看起来还是会显瘦，然后穿高跟鞋就显得很高了。我唱歌难听，是不是这脖子太长的关系啊？气发不出来呀、啊。我唱歌，唱几句我就上气就不接下气了。硬要把自己给憋死的那种感觉，我真的还不是那种唱歌的料啊。你们知道吗？我前两天在网上买这个话筒，这个话筒，我以为我唱歌是因为没有话筒唱的难听呢。我昨天晚上直播了。唱了2首，直播间人说我还是很难听啊！我现在算了，看来我的唱歌就是跟这话筒没关系，就是难听就是难听。但是他这个蛮好玩的，我要不要唱一首给你们听一下？连接这个蓝牙就可以唱。是唱几句好不好？喂，我把这个伴奏给打开，唱一首闽南语给你们听一下。刚学的，这两天刚学的，就唱一点点。心灵灵灵灵丢，
好笑的嘛。过年就看面山，树人头的灯，心会慌。批准讲甲有够赞，咱是饮饮来饮着好酒的梦，过年就看面山，树人头的灯，心会慌。批准讲甲有够赞。咱是饮酒的醉茫茫，讲到十遍就到半盏，讲前路上爱凌乱，有时是咱的当下。好了，可以见好就收。自娱自乐，自娱自乐。这烤猪脑也超好吃，一个人要懂得自娱自乐，要不然你会无聊死的，对不对？来静一下，谢谢你们点赞和评论哦，谢谢。好乖哦，我家小狗，他知道我这些烧烤他不能吃，他就很乖的不抢我的。其实唱歌真的很难听，真的。我很羡慕那些会唱歌的，我真的是五音不全呢，讲话声音难听，唱歌声音更难听。剩一点点，我自己慢慢喝了，我还有菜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